奴才亲眼看见景贵人从坟墓造了一把肚兜捡回来，又亲眼看见静妃娘娘把它拿出去埋了。 埋深点儿。奴才说的句句是实话。实话，实话，那就再给我吐一句实话。景妃到底出宫没有？没有，真的没有。那你呢？你的实话呢？肯定是他，他穿着景贵人的衣服，到长街里溜达。 顺便把景贵人给四阿哥绣的肚兜给送过去了。他说：“您不让他出去，他偏要出去。”他还吓唬我，不让我跟外人说。我要是说了，他就把我推到井里去。您就说，在前东宫所看见的是景贵人，您看见四阿哥身上的红肚兜跟三阿哥的一样，别的您什么都不知道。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还是那句话，我不知道。甭管是谁干的，这是天意，您呐，咬住了自个儿的牙。 再搁点盐吗？不用。你知道我现在最希望什么？什么？我希望紫禁城里的人都染了天花，让他们滚出宫去。宫里边就剩下咱们俩，想干什么干什么。又说胡话了。 你猜猜，现在皇上跟那位在干什么呢？在西暖阁写字念诗呢。哼，他们哪有心思干那些？我料定他们在哭呢。太好了，他们终于尝到难受的滋味了。好好的尝吧。 四阿哥真可怜，有什么可怜的？他脸蛋儿长得那么好看，长大了一定比皇上还漂亮。我的孩子要是来到这世上，一定是最漂亮的，比谁都漂亮。他来不了。 是他们不让他来了，他们把他掐死了。我洗好了，你来洗吧。 洗洗头发，好吧。景贵人给太后请安。
静妃给太后请安了。宫里为了避痘，禁止点灯、炒豆、泼水什么的。你们这是干什么呢？我们也在避痘啊，水里搁了盐了。好啊，接着洗你的，洗啊。景贵人，你给我跪下，跪在这儿。我问你什么说什么，不许撒谎啊！你在坟墓灶拿了三阿哥的肚兜干什么呀？肚兜上沾满了花毒，你拿它到底想害谁呀？不许看他！你父亲让朝廷砍了脑袋，你母亲气绝身亡，你是恨透了皇上，恨透了朝廷，恨透了皇上的孩子，是不是？除了害死四阿哥，你还想害死谁呀？想害死皇上，害死我吗？说话呀！景贵人胆小，您别吓他成不成？你涮完了吗？涮完了就给我爬出来，一块在这跪着。没涮完，我浑身都是毒，且涮不完呢。您要不怕染上脏东西，您亲自拽我出去吧。静妃娘娘，怎么这么跟太后说话？你是奴才，我是妃子，用不着你来管我。景贵人，我就问你一句，告诉我是不是你干的？我说过了，景贵人胆小，您别吓唬他，过来吓唬我吧。侄女儿啊，是你给他出的主意吗？我给他出什么主意啊？就是我干的。你看看你自己，越来越像个疯子了。我一生下来就是个疯子。告诉我，你又是怎么干的？我不告诉你，太后。说，为什么这样干？说就说。我把肚兜掉了包，把衣服也给掉了包。我把肚兜给四阿哥穿上，我还告诉他，你只有五天活的，结果一天都不差。静妃娘娘，您这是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呀？你问他去啊。他怕景贵人给皇上生个贱货，怕我给皇上生个疯子，他对我们干了些什么？你让他把太医院的药方子拿出来，让宫里宫外的人看看，让大清国看看，慈宁宫的慈悲心肠。
你简直就是个疯子。我是，你也是，紫禁城里都是。怎么，给你吃了点东西就委屈你了？锦贵人是怎么落的胎，你自己为什么不去告诉他呀？你自己都干了些什么呀？嗯，哼，我告诉你，我给你留下一条性命，我是抬举你了，不是慈宁宫仁慈，是慈宁宫瞎了眼。是我干的，与他无关。别顶替我，不值，我不值得你这样。是我干的，对，我心里全都是恨，我恨你们，我恨你们所有的人。是我干的，就是我干的。还真是难得啊，还知道想着对劲儿。好，谁想顶罪，我成全谁。可是别忘了，不要吃对食儿，吃昏了心。小心，刀架在脖子上了，可就别后悔了。您跟奴才吃对食儿都不后悔，我们有什么后悔的？嗯。哥哥让给他女儿一口饭吃，放他女儿一条生路。可是他要自己作死，我也没有辙。哥哥，你有什么办法可以整治他？您就教教我吧。树子，你去告诉他们，你跟那事儿没关系，没有一丝一毫的关系。你快去告诉他们，你是赌气才那样说的。你没胆量做那种事，想都不敢想。快去呀！在等什么？晚了就来不及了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啊！我自己做的事我自己承担，你跟着下掺和什么？你想替我去死？啊！我害得你落了胎，你还想替我去死？老婆子说的一点没错，我是个疯子，我手里做下的事比我心里想的事少得多，我疯起来什么都不顾，为了一个疯子你觉得值吗？我给你看一样东西，还记得吗？这是大婚那年我让你绣的，一共六个，绣完第六个我就没再让你绣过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不说谁也不知道。我跟皇上好一回，
我就让你绣一个，好一回我就让你绣一个。我想看看我攒了多少荷包，我就能怀上皇上的孩子了。刚攒了六个，他就不跟我好了。我当了三年的皇后，我就跟皇上好了六回，我这辈子只剩下这六个荷包。别说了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杀了你我都乐意，你知道吗？啊！我还整天跟着你吃左丹药，一天到晚做梦。我想，只要给我第七个荷包，我一定能怀上皇上的孩子。多苦啊！咱们还整天吃药，人家一回都没来，咱们还一碗一碗的吃药，盼着他哪天能过来，盼着什么了？我死了不冤，真的，你就稀里糊涂的死了，你冤不冤？皇上说不是你干的，是我干的。找皇上，让他想办法救你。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，快点！不是你干的，快点，快点！我不去，跟你没关系，不去。大叔，你再说，再说我害怕你，你再说。是我干的，你再说，是我干的，你再说，是我干的，你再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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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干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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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我干的，金妃娘娘，金妃娘娘，是我干的，我干的。我干的，我儿子在等着我，已经等不及了，你放我走吧。我早就不想活了，皇叔子。给静妃娘娘景贵人请安了，太后懿旨，景贵人身染痘疫，要送出西华门隔离医治，不得有误。胡说，你们胡说，他没有病，他根本就没有病。狗奴才，你给我滚。哎，您闪闪，让奴才们拿干净的被子把他裹紧喽，把这病入膏肓的病人送出去啊。让我走。别害怕，有我的，谁也别想把你带走，谁也别想毁了你。武良福，奴才在。你告诉太后，这里没有病人，是他染了痘疫，是他病入膏肓，请他出宫吧。哎，您这当着奴才说的话可不大好听啊。我没别的话，
你把我刚才说的话一字不落的带到慈宁宫去，他要是还想听，我这儿多的是。您放心，哼，您说的话我绝吃不了，我要是吃了就不是奴才是狗了。狗，你本来就是狗。干什么呀？你告诉我，皇太后她到底要干什么？她要干什么？太后要给病人治病啊。啊，你们要干什么？别碰他，别碰他！救回娘娘，救回娘娘！别碰他，皇叔子，皇叔子，你别走，皇叔子，娘娘啊，您松手吧，快走！是我对不起你，主子，松手吧，皇叔子，皇叔子，松手。主子，主子，主子，你可保重啊！主子，来世我高高兴兴的等着你。吴公公，你把我一块带去，把我一块带去。您的病是您的病，他的病是他的病，这不是一码事儿。吴公公。你帮我求求皇上，帮我求求皇上，让他救救花叔子，吴公公。哎，静妃娘娘，您这是干什么呀？哎，哎呦喂，您怎么在央求啊？我这条狗也没多大用啊，您说是不是啊？吴公公。哎，静妃娘娘，您要是不嫌寒碜呢，他我这条狗啊，还臊得慌呢。皇叔子，别走，皇叔子，别走，皇叔子，别走，放我出去，放我出去！哟，您别费心了，找不着，一个疤瘌都没留下。没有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，在这儿。哟，这算什么呀？要是这也算麻子呀，您随便找找，奴才这脸上能找出来一撮了。哎呦，奶奶的小亲亲哦。哎呀，病好了是不是？告诉奶奶最想干的是什么呀？读书。为什么？我阿妈告诉我，天大地大比不上书本大，天地万物都装在书里，我要从书外边钻到书里边去。真是个好孩子，真是个好孩子。那奶奶啊，再多告诉你一句话，你要记住啊，书呢是个好东西，可是你钻进去了别忘了钻出来，别像你皇阿玛那样。老太后，您的参汤啊，搁这儿吧。吴良辅啊，奴才在。从今天起，三阿哥就在我这宫里养着了。你把他的乳母和使唤的人都赶紧给我接过来，在偏殿里安顿了吧。这慢，顺便给景仁宫带个话去，要是童妃想孩子了，让他随时过来就是了。临来的时候呢，传个话就行了。哎呦喂，奴才替，奴才替奴才谢太后恩典。这，这吊啊，买吃的啊，这个买衣服穿啊，还有这个，给老爷子打酒喝。这老东西能喝着呢，你可别舍不得啊。花树子，等我到那边我过去找你，我什么都依着你，你可别不认我啊。
干什么呢？兔崽子，你干什么呢？啊！爹，没干什么。没干什么？你干在这宫里挂明火，这脑袋不打算要了？来呀！爹，我跟您说实话，我跟您说实话还不行吗？这锦贵人走得急，走得顾的，我走他那么多日子，您说，我临了也没送送他，我心里难受。 我把他在底下受穷，这不，我给他少俩子儿花花，这不就结了？你真有那么点意思，也碍不着谁的事儿。你这，别看你这底下没根，上头还真有脑子呀，是个人。行，你仁义，锦贵人地下有知啊，也一定会夸你，有人样，够意思。 那儿子，你放心，这烧纸的事儿爹给你兜着了，你呢，也该给我说说皇上那边的事儿了吧？啊！自从这四阿哥没了呀，皇上这话呀，是一天的比一天少了。哎，这脾气还改了呢。前两天。 我一不小心把茶洒在他书上了，他什么都没说，还冲我乐呢。您说，这要是搁在以前啊，这茶杯早就拽在我脑袋上了。脾气改了好啊，脾气改了，他也是皇上。你美滋滋笑什么呀？哼，他哪天要是再改回来，这脾气再改大喽。 不拿这茶碗拽你，他拿嘴呀咬你的后脑壳。别美，听见没有？接着说。前些日子，皇上不老在奉仙殿跪着，跟念佛似的吗？哦，这些日子，他不在奉仙殿跪着了，他到西暖阁跪着去了。皇上是真念上佛了。哦。 哎，接着说呀！他在西暖阁那个北炕上，都置上那佛龛，上上香火了。哎呦，哼，这回可好了，有个佛爷管着，奴才们倒是少挨揍了。这乾清宫真要是成了佛堂，皇上倒是安生了。 万岁爷，安亲王、简亲王，他们已经到了。安亲王乐乐。 恭请圣安。简亲王嫉妒，恭请圣安。平身吧，赐座。谢皇上。简亲王。 你从东南前线归来，朕未能出城迎接，你不会责怪朝廷怠慢了定远大将军吧？谢皇上器重，皇上派安亲王到城外迎接我部，微臣深感欣慰。微臣代所有将士再次恭谢皇恩。从兄不必拘礼，坐吧。
微臣获知四阿哥早夭，深感悲痛，还望皇上善待龙体，节制哀伤。斗焕流行，到了死亡的节气了，哀不生哀。哎，你们坐。 今年不见了，我看见你，就像看见一个不认识的人一样。你说话的样子变了，面相也黑了，还续上了胡子。很干净，不像是沾过血的样子。你打了不少胜仗，也打了不少败仗，你杀了多少人，你还记得清吗？敌我伤亡的数字，在历次奏折中都有禀报。究竟杀了多少人，已是记不清了。要是我杀了人，我可不一样。我会一一记住他们。 从杀掉的第一个人，到杀掉的最后一个人，还是记不清的好。皇上，恕微臣直言，您是没亲手杀过人。您要是真杀过人，就不会这么想了。简亲王，您觉得呢？暖阁里摆放了佛龛，让皇上如何杀人？就是到了秋猎的季节。 面对猎物，皇上的弓怕是也拉不开了。我会那么不中用吗？不会。你们不要忘了，我的涉猎可是不熟人的。至于杀人嘛，有你们在，还用得着我动手吗？简亲王，朕在。 你跟郑成功周旋了这么久，杀而不死，剿而不绝，这个人到底有什么本事，让朝廷这么无可奈何？民众对我大清不满，思明之心难灭。为什么？因为仁慈。怎么讲？因为过于仁慈，民众心怀侥幸。 以为暗助残敌，可以逃脱惩罚，连商贾也心存侥幸，以为可以脚踩两只船，左右逢源，内外得利。我们留下了空子，让郑成功钻来钻去。哼，他只有这个本事。安亲王，你以为如何？皇上，简亲王说的有一定道理。 可是，我也听到了一些相反的说法。余弟愿意领教。为了斩断郑成功的后援，我们的防范过于严苛了，让那些摇摆不定的人投向了敌人的那边。富的给他们出钱财，穷的呢给他们充兵丁。这些人本应是被我们来利用的。 却与之失之交臂，可惜呀！照安亲王的意思，倒是我们养育了敌人，也可以这么说吧。难道将士们的仁慈还不够吗？非得放下刀剑，引颈就戮，才能降服敌人？我大清是堂堂的征服者，人家谁在乎我们的仁慈？我们仁慈不仁慈，人家都要拼死反抗。 摧毁这种反抗只有一种办法，就是消灭他们，彻底消灭他们。结果如何？你率军连年征战，彻底了吗？你不要说了，我不喜欢你们这么争执。你们一个看着天。
说天大，一个看着地，说地阔。我不喜欢听你们说这些。向有然进了，我去去就来。这是什么？箭。嗯，你看看，一共几只？十只。嗯。太祖先帝在满洲起事，攻打突伦城的时候，只有13个人。可是，第一仗打下来以后啊，就得了100个士兵、30副铠甲。以后，每逢出征的时候，10个人一队，每个人呐，拿出一支箭来，有为首者保存呢。这，就是一个牛鹿。先帝手下的牛鹿，像雨后的蘑菇，10个、100个、1000个，长满了满洲的田野。如今我们的牛鹿踏遍大江南北，每个牛鹿300人，啊，可以说咱们的大清国是万里无疆啊。三阿哥，你要牢牢地记住，这一切将来都是你的。不过，现在你只有这一个牛鹿。记住皇太后的嘱托，带上你的牛鹿，用先帝最简单的兵器，为自己杀出一条血路来，啊！知道。嗯。身子就像山鹰一样飞起来，鳌拜，让他落地歇歇吧。停！来来来，过来，让苏玛老姑给你擦擦汗。来，过来，我自己擦。看得出来呀，胳膊腿儿硬朗多了。你皇阿玛小时候比你可差远了，她连御花园里的石头栏杆都翻不过去呀。哪是翻不过去呀，是您不让她翻。皇上要爬树，您说树上有吊死鬼儿，吓得呀她再也不敢登高了。现在福临胆小就全都赖上我了。皇上是性子弱，哪能赖您呢？哦，这么说玄烨的性子跟铁豆子一样，得赖他额娘了。童妃啊，是不是偷偷的给你儿子淬了火了？哎呦，臣妾哪有那个本事啊，没有您的教诲，他呀出息不了现在这个样子。玄烨到什么时候不都得指望您吗？指望我？现在谁指望谁呀，到时候都得指望他自己。玄烨，你说是不是啊？这话您跟我说过，我明白您的意思。鳌拜，臣在。你教授有功，我得赏你。微臣只是遵旨尽职而已，蒙太后恩典了。吴良辅，奴才在。把三阿哥领到皇上那儿去吧。皇上天不亮就出宫了，去海辉寺参禅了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还不知道回来？皇阿奶，您还有事儿吗？你要没事儿，我去读书了。好啊，那你就好好的读你的书吧，把你皇阿玛那份儿也给他读了。他现在整天就知道念佛，没工夫读正经书了。你替他长长学问不？我明白您的意思，我读我喜欢读的书，皇阿玛的，留着他自己去读吧。自从爱子夭折，常常夜半惊醒，直到死者永无复生之日，顿感人间万物了无生趣。虽然身为皇尊，却是苦不堪言，让人不知如何是好。请问玉林大师有何指教吗？
皇上初通佛法，是否知道诸行无常之理？即便知道生死无常，仍旧不能消弭由生转死之苦。死便是往生，是由凡至圣之路，是奔赴极乐世界的不二法门。摆脱了俗浊之欲，在至圣的路上愉快地行走，难道不是慈悲之事吗？愉快和慈悲从何而来？恳请大师指教。诸行无常之外，便是诸法无我。生而无我，死而无我，将一己之肉身和灵魂永远置之度外，不为生忧，不为死苦，如此无我之境，便是众生慈悲之源。圣上，您有所感知了吗？有茅塞顿开之感。玉林大师，您每天的饭食就吃这些？贫僧出家以来，一日两餐就是这些。皇上，佛家用餐禁语，您再有言语问询，恕贫僧无语相对了。明白，我遵戒了。